哎，小松弟，今天我约了女朋友，帮帮忙吧。可以啦。可是，哎，静音，这个很紧的。这个嘛，好，我现在做。今天晚上一定要完成。各位，静怡还差一点分数就能成为对面名人堂里的名人，请大家支持他吧。恭喜华南区人气女神静怡晋升名人堂名人，荣耀加身，普天同贺。你喜欢吗？喜欢，谢谢你。静怡，你唱歌真好听。这里有更多人比我唱得更好，而且我没有很多粉丝，但是是我听过最动人的声音。你那么会哄人，难怪你那么受欢迎。哎，你有朋友结婚了？不如我一起去。好、哦。恭喜啊！恭喜，恭喜！恭喜你！谢谢啊！恭喜你！那什么时候到你们啊？Happy